Hello，兄弟们，我是什么都会的天才夏晴云。这辆台铃赤兔我已经开了一段时间了，它的各个大的方面我也体验的差不多了，所以今天我觉得是时候跟大家做一个完整的汇报，然后具体说一说这辆车怎么样。首先是大家最关心的续航方面，这辆车的续航呢，我目前可以给它一个好评。先说一下，我这辆车里面装的是72伏23安的石墨烯电池。然后买回来第一次充满电之后，我去跑了85公里。这85公里里面大部分是大路，但是剩下的都是一些上坡、下坡、土路，各种各样的烂路都有。跑到85公里的时候，如果在平地上时速不超过30，它显示的剩余电量有4格。但是跑得再稍微快一点，或者上坡的时候，它显示剩余电量是2格或者3格。不过这个时候，不管是加速还是上坡，反正我是没有感觉到任何明显的动力方面的衰减，所以按这个状态的话，它能跑100公里应该是没问题的。但是官方宣传全速跑100公里这个数据，应该是指使用60伏电池的前提下，所以它这个车在续航方面多多少少还是有虚标的，这也比较符合行业规范嘛。不过呢，它这个虚标绝对没有很多人担心的那种号称能跑100公里，实际上只能跑50-60公里，肯定是没有那么离谱的。而且现在电动车行业我看了一圈，其实虚标这么离谱的现在也很少了，或者说几乎就没有。所以说，如果有人遇到了这么离谱的事啊，我建议首先怀疑一下有没有可能是商家坑了你，比如说偷偷给你装了一套旧电池。那续航是我第一个好评的地方，第二个好评的点就是这个大灯。之前的视频里我给大家展示过这个大灯在夜间的亮度，后来我为了测试这个大灯，特意晚上去跑了一圈，结论是这个大灯虽然不是特别的亮，但也绝对不是瞎子的程度，就是以电动车的速度来说，它的夜间行车是完全没问题的。很多人觉得台铃赤兔这个大灯的造型不好看啊，比较特意，但可能也是多亏了这个特异的造型吧，它的大灯的表现是可以让人满意的。以上2点是我觉得这辆车好的方面，剩下的呢就都是不好的方面了。首先是它的减震，这辆车的减震在默认状态下真的是很硬，虽然可以调节呢，但是又不敢把它调得太软，因为毕竟得考虑到带人呀、拉货呀这些事儿。而且台铃赤兔的减震在网上也是被吐槽的特别多的一个配件，有很多人是买了车之后直接换了别的减震。还有就是它这个调节的地方特别的不好拧，而且也没有一个地方可以卡进去一个杠杆，然后更好的把它拧动。而且它这个件儿看上去像金属的，实际上是塑料的，所以说也不好用一些工具去特别强硬的调整它，只能用手拧。第二个要吐槽的地方就是这个仪表，只不过要注意，这个仪表我不是针对这辆车，而是这个价位这种款式的车，它的仪表都是这样的。首先这个仪表在白天大太阳底下是真的很难看清楚，要特别用力的看才能看清楚上面显示的什么东西。当然了，也可能会有人觉得电动车嘛，最多也就跑个40-50，其实看不看时速也无所谓。所以这方面到底是不是个大的缺点，可能因人而异吧。但是它还有另一个方面也让我比较难受，就是功能。它这个总里程只有启动的几秒钟之内能看到，然后其他时候是完全看不到，也不能设置成一直显示总里程。就是说这个仪表不管在显示还是在功能方面都让人觉得非常的廉价。当然了，这一辆3000多的电动车本身也不是什么贵重物品，配一个这样廉价的仪表呢也是情理之中，但是这并不是它不好用的借口。第三个问题呢，可能就会引起很多人的注意，而且可能会劝退一些想买这辆车的人，就是它的前刹异响。我骑了大概30多公里吧，就开始出现了这个问题，我也不知道它是怎么产生的。虽然我走的土路多一点，而且也走了一些崎岖不平的道路，但是我毕竟没有摔过或者撞过这辆车，所以说它这个问题出现的还是太轻易了。我发现这个问题之后，去了2-3个修理店，让师傅帮我看看这会不会有什么大问题。人家都说啊，就是进沙子了，应该问题不大，可能磨着磨着就好了。
但是我磨了100多公里还是没有什么改善，而且这个声音是时大时小。然后我就上网搜索了一下，果不其然，有很多人都在说这辆车有一个前刹异响的问题。它这个异响和摩擦倒是不足以对这辆车的动力产生影响，我也没有发现它的制动性能有任何的问题。但是开起车来它就一直沙沙沙的响，还是让人很烦躁。到目前我也不确定这个问题是不是台铃赤兔这款车的通病。所以说，如果想买这辆车的，可以再多去问一问，多去看一看相关的信息，自己判断一下。这辆车第4个也是最后一个让我不太满意的地方，就是它的自动解锁和上锁。只要这个钥匙在车距离2米范围之内，只要动一动这个车，它就会自动解锁，然后几秒不动它就会自动上锁。刚买这辆车的头几天，我被这个功能弄得非常的烦躁，但是过了一段时间之后呢，觉得也适应了，也没啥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是尝试找过关闭它的方法，但是没有找到。有人说过，如果是智能版的，可以在手机 APP 里面设置，但我这个又不是智能版。我去买这台车的时候，就完全没有考虑过要买智能版，因为当时觉得多花100-200块钱就得到那么几个小功能，好像不太合适。但是现在想一想，其实智能版是可以考虑的，也建议大家去买车的时候可以适当考虑一下这方面。起码进店之后可以让店员给你详细介绍一下，甚至是演示一下嘛。就是可以连接手机，而且通过手机来调整这个车辆的一些配置，其实确实还是有一定便利性的。所以最后这个方面也算不上是我对这辆车差评的一个地方吧，单纯就是说出来，然后提一下建议。最后做个总结啊，虽然关于这辆车我只说了2个优点，然后紧接着说了4个缺点，但是我依然认为这辆车如果你看好了它的样式，是可以购买的。因为这个价位你不可能找到十全十美的车，这辆车有问题，但是其他品牌它的竞品难道就没有一些小的问题了吗？那这辆车至少在大方向上我是没有发现什么特别离谱的事儿。如果一定要让我说对这台车满意还是不满意，那我会说我满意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是这样了，希望能对大家的选购有一定的帮助。请记住，我是什么都会的天才夏青云，我的其他视频也都挺有意思。咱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